大家好，我是张大哥。我们这部铁灰色的坐拖车来的 W126的560大哥已经把分油盘已经回装上去了我们看到这分油盘看起来很新很漂亮。那大哥刚装上去之后呢，把所有的测试油表跟电表接上去之后呢，我发现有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就是经过蓄压流量感测器调整、差压阀调整以及所有的油管的压力检测都在正常值之后呢，大哥发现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流量表，这个流量表告诉我们说，从油压调整器回流到油箱的油量，也就是说汽油泵浦打过来，经过分油盘，然后流回油箱的油量是严重的不足。在标准值应该在1分钟在2公升以上。这个表呢是个流量表我们等一下会发现它流量表大概1分钟只有到 1.2 到 1.4， 也就是说供给给分油盘的供油量是不足的。那供油量不足呢，当然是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可能就是油箱的流出来的油不够。第二个呢，可能就是汽油泵浦的压力不足，使得它打过来的油，不够给这个分油盘吃，尤其它是 V8 的，它吃油量更大，就会造成。等一下我们看大哥把它启动的时候，因为目前还是大概在冷车状态，在启动的时候呢，你会发现说，它好像在气喘，那因为它油量不足，但是高速加油都是 OK 的那这个呢是代表说它的供油量是不足。那热车以后呢，这状况就会稍微好一点。好，我们大哥来到车子里面来，我们来发动，我们让大家看看。好，大哥来红火。水温大概在60度，因为刚刚大哥有试着发动了。好，这不是美规的车子。好，大哥，好，发动。发动之后呢，好，大哥把油门放掉，你会发现它转速很低，会稍微气喘。那我们来看它的这个。我们看这个油量表下面这个小数字，它只有1分钟只有流出1.2公升，这是严重不足的，标准应该在2公升以上，它现在是1.2、1.4，代表它的供油量是不足的。那这个怠速马达呢？目前它这个怠速马达，它的工作电压应该是在2伏到3伏之间，目前也在正确的工作。转速现在是在80。那刚刚大哥在冷车发动的时候呢，它抖得很厉害，因为它的供油量是不够给这个庞然大物的 V8 吃的。那我们看到这个右边这个是差压阀的电流量，它是表示说它的冷车补助跟所有的含氧量的含氧感知器的校正，它都正确的。那左边这个呢是流量感知器流量感知器的电压，所以一切的数值都在正常的范围。但是呢，严重的是这个供油量不足，供油量不足会造成我们现在怠速很不稳定，虽然很容易发动了，但是很不稳定。我们到后面来看它的汽油泵浦，因为美规的都是2颗汽油泵浦的。我们看到上面这一颗是汽油滤芯，下面那颗是汽油泵浦，然后在里头还有一颗也是汽油泵浦。那它的蓄压器是在汽油滤芯的后头，我们现在是看不到了。那它的
它的蓄压器目前也是漏油的状态，残压也是不足的，所以我们在冷车在启动的时候呢，大哥先把电门关掉 ，OK。我们很明显就看到它的压力啊，等一下会降得很快啊。目前大概在3公斤左右，目前还是 QQ 的啊，还是有 QQ 的。那我目前还是有 QQ 的，你等一下就会看到它的压力降得很快。那所以说，目前大哥试车以后发现，要做的要更换的东西，汽油帮补，它是美国都是2颗汽油帮补，所以费用就比较高，是花费2倍的价钱。然后再来油压调整器也要换掉，那也要利用这个机会把汽油滤芯也一起换掉。等大哥把这些东西换掉之后呢，我们再来看，再来做一次检测。目前我们看它的压力已经稍微有点降了，这在30分钟以内，30分钟以内是不应该降的。现在刚刚从3公斤黑字的3公斤，现在一直往下掉了。等一下可能不到10分钟，这个残压就没有了，这残压就没有了。现在已经快掉到2公斤了所以说等大哥把汽油帮浦换掉，滤芯换掉，蓄压器换掉之后呢，我们再来做一次完整的检测我们现在看到是2公斤不到了，所以说这残压也慢慢就会不见了。OK， 好，大哥现在就报告到这个地方。